Hello， 大家好，我是老肖。哦，今天的话，我们来到一个这里的话，我真的不知道在哪里。你这种是类似几个球卡里啊，在61线的桥下而已，这个我也不太熟。因为刚好朋友说这边的话，有可能会有啊。你讲因就是这个，来你看边啊，你过来，哇！这猪仔哦，猪仔内底去煮的，来伊讲的啦。伊讲伊那无聊，拢会走来这边啊钓安尼啦。所以我也不知道这里会不会，他说讲这边他说1斤2斤的都有，而且刚刚产生了一个很大的指引。但是啊哈，他说他无聊的时候，那些鱼啊顺啊无聊就走来这钓安尼啦。啊，所以告诉我说，你来去看卖一下，或许会有不一样的惊喜啦。我是刚凊彩啦，你若钓有的话，咱嘛是赶快上片安尼就好啊哈。因为这边算蛮轻松的哈，今天的风大概在5级6级左右，但是这边的话，因为这边的草挡着啊，还有整个环境的因素啊哈，所以不会觉得风很大哦，还好而已哦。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得到，我们这里的话水很浅哦，水很浅呐，无讲做切咩啊哦，所以啊哈，我们会尽量的看看有没有鱼，因为现在的浮标大概在100公尺120左右而已，画浮标呀。哦，我们是选择2钱的啦，因为我刚这种是钱的买上的，但是我想说，既然要钓的话，就用2钱看会甩比较远一点，我这边啊花就像哇，你知啊，像秤啊，哦，好，那我们的话，今天的话是用选择1号的钩子就好了，哦，浮标的话2级2个欧巴。哦，2个欧巴，再加一摇签2个欧巴，哦，再不够的话，我们再装更明一点，哦，所以啊哈，我们就下来这边做钓看看有没有好的成绩，告诉给大家，好不好 ？OK。中鱼了吗？中，但是它吃下去了啊，有没有？我不要吃下去了。哦。为什么会这样子，你知道吗？因为哈，我们这边的话是属于比较平流的，所以它的话会慢慢下去。所以我们浮标的话用越轻的话，敏感度越好。它有机会它钓鱼的。你那讲它2级哈有点太重，但是我尽量把它架成明一点的话，看看成绩会如何。因为那边较好片啊，所以咱有它变一寡，有它重一寡安尼。中鱼了，有了哈，有了，来啦，这只就是真正讲的花生菇啦。人家说4、5斤的啦，花生菇啦，那4、5斤的啦，赞哦。花生菇啦，先抓你讲花生来讲，这花生菇的花生菇啊。你唔对的呀，你的猪周身啊，同类啊。哦，因为今天的话，我觉得他说1、2斤的哈，所以我线好像用到2号线哈，有点太粗了哈。我是刚刚哈要换了。对啊，因为上次的话我们一直断线，有没有？所以我又买了不一样的线回来换哦。这次是要隆重介绍你的线组新的呀？对啊，因为试看卖啦，啦卖吼，该使来钓，你知影？对，挑货这是要货人。咱来换线好啊，因为我上次一直断线的，所以我觉得哈，这次的话我们特别的话是用到买比较好的，还有3、4百块的这。哇，碳纤维线。伊这是什么织田信长啊？当做日本人了。我们先用看看它的线好不好用哈。若歹用咱再来调。不会耍哈，我觉得线很重要啊。对啊，就刚刚有上个礼拜钓那个没有钓那么大只的，2号线嘛变线嘞。你要说你等几天啊，甲等一下。对啊，但是那2个老要变线，我分你我。那所以啊，我觉得钓鱼的话，还是线的话，可能要好一点。对，要重视一下。
什么都使欠山天嘛，无欠。哎呀，无你该看壁山你都无位啊，就塞完啦，无菜了。所以我们等一下我们换这个织田信长。这一排的。哎呀，织田信长的去看买的。这一排的。啊，喇叭下再塞条。条，不1.5错号的因为这边的话水蛮平的所以啊尽量钓敏一点的你看那个钓乌龟啊钓乌龟有时候手都没用得粗的，因为它就是要让它吃敏感一点。就是不要太粗，但是不会断的线。对。啊，敏伊加落去规支拢竖落去，你知道？免得小鱼在那边啄你也钓不到什么鱼。太过钝太过钝好吃吗？还蛮甜的，有够撩的好，我们放好去看麦啦，我嘛唔知，这我们家好用歹用。钩子的话，我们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要选择轻柄钩。选择轻柄钩，这轻柄钩，为什么？因为撸轻柄的一害撸旧口的话比较快一点。刚叫你钓的话，你只就刚喊瞄一下。因为这个是因为这个是平水的关系啦，所以咱就用这块买。钩啊也是很重要的，你知啊？140的啦，80cc啊，像我们日本货大概都是在80至100左右了。伊的迄个刚性强度把它好，较油嘛较轻。系啊，试看卖啦，来，继续啦。你今天的那个杆子不一样哦。杆子的部分的话是朋友的一支试用杆，但一出来遐刚才您讲啦，我刚刚这种试用杆好歹我觉得还是等他自己来讲会比较好。因为人咱就后盖你就知啊，人免讲给人试卖个关子啊，卖个关子拿来给咱试用的啦。试用杆而已。他要卖的。他要跟那个核心联名要卖，所以讲咱伊做出来遐甲讲，因为他还在试用当中，讲互咱试看卖，看钓控安所以我们试看一下先给恁试一下咸正。试到好歹，恁甲家己判断啦好。等我讲，真正钓大只，当真话甲人讲，我钓无大只，讲较济创啊，对去用笑的咧啊。OK。你们讲爱先拍。终于了。真正终于了你。哇！这是呢？对啊，沙梭。沙梭嘞。还蛮大的对啊。还蛮大的沙梭因为我们这次的话，我过来教他听一挂两挂手沙梭这个鱼还蛮漂亮的，鱼体都很漂亮。对啊，感觉都很漂亮没有污染。等一下忘记介绍饵料了，对不对？对。今天带什么饵料？今天带的话是我们的你在哪里？阿姐。阿姐，顶礼拜咱去钓遐无用的这阿姐这个，还是看不金三角啊。金三角啦，你安尼看着。什么金三角？黑雕金三角。黑雕金三角啦。记伫要卖的。讲完就袂记你。较无就叫我送啦。厉害。黑雕金三角啦。你试看卖不是乌鱼子的对啊。不是乌鱼子啦。这看起来就是乌鱼子的。对啊，你有这么多啊。一样把它拿回来的时候还是要罗捏一下。罗捏。来试看卖咧我伊金三角会加因为它球多是会使哩啦，伊的量多是会使哩。
哦，但是好像我们还现在目前的话，还没有很大的鱼上来哦，所以咱计划买。会香吗？搁真香嘞，咱只虾鱼做重的。哦，咱只虾鱼做重。可能是因为伊甲生牌咱只虾合作的，所以虾啊较甘用。哦，来，计划买一个啦。好，来吧。中鱼了，中鱼了！哇，有了有了！哎，你看，黑格、沙格、黄鳍鲷了，你这个黄鳍鲷了，竟然这边也有黄鳍鲷。嗯，哇，好悠闲哦。对啊，其实风大的话可以来这边躲了，但是这边我还不知道摇况怎么样啊。再报报讲啊，这热所在啊，有个拍水啊哈，所以我们还是试看一下，好不好？中鱼了，有了，来了来了，一斤呢一斤呢，有1斤的哦。有重量的，有重量的，哇，吞高而已啊！哎呀，很了要很了要很了，哇，吞高而已啊！1斤的了，有很高啊！哇，因为他已经吃好多次了啊。对啊，我想说有没有吃进去啊？你看。对啊，有啦，阿姐老好哦。对啊，吞锅了，还是要抓回去的啊。OK。OK。有没有？我没骗你们吧？料还好好的。有没有？料都还好好的。嗯。完全不会化掉，它有吃哦，刚刚有吃哦，但是它还是不会化掉，所以它的话变成说，在于急流区的话，用这种链饵的话可能会比较好一点。啊，你啊底下嘞满牢的呀，还是说比较流速没有那么快的地方的话，用这个的话，可能它的扩散性就没有那么好。哦，来后摆拢爱讲啦，莫讲人讲学落好的呀。对啦，有优缺点。对啦，有优缺点。嗯。爱咬，它多少只在有啦，真的有咬，会咬。嗯，哦，那只在咬，只是它优缺点，我任何饵料它都有它的优缺点在。嗯，但是我们要了解它的饵料的习性之后，再来去做钓，那或许会比较容易中。对呀。对呀。中鱼了，有了有了！哇，这有大尾哦！老什么？这是一种的嘞。这是老花生吗？不是，这是什么鱼？我实在没记得起。它好大呢吼，它肚子好大。好奇怪的鱼哦。来哦。我一时没记得叫什么鱼啊啦，这我一时没记得叫啥鱼啊。我唔知。像其实，在海边只要遇到这种不知道的莫名其妙的鱼哦，不要最好去摸它。对，最好是用钩子把它直接解开就好了。嗯，但是真的很奇怪哈。对呀，它好奇怪。好奇怪哦。我那干？它后面有一个点呢，不是那是什么？哦，点麦关系吼。不是。它肚子也很大。所以最好不要去摸到它。现在这个啊三角把有没有？嗯。哦，也是三角把的设计，跟它一般拢无共哈。三角的。嗯。这是第一次看到，伊安尼好夹啦，你若手伸来夹的安尼好用。哦。还算不错用。袂歹用对啊。我感觉长的只只毛，它长的好处。当然啦，长有长的好处啊。一寸长一寸强啊。中鱼了！
多会哦！哇！你真正叫你老爸来啊嘞！这多会。对，好大有练，我觉得起来好。你要拿高一点，我帮你拍。哎，幸运。无了，过起来。好，有。有啊。有啊。又来一只。哦，好可爱的。沙梭。沙梭。OK。进入啊！可是沙梭。你是沙梭公主呀？OK。好。来，等一下，来哦，托你托等一下，等一下。透明的，不会吧？嗯。这是沙梭。你直接甲你直接甲沙梭做缘的呢吼，哦。哎呀。哦。做沙梭。OK。哎，欢乐的时光过得比较快哈。又到了我们尾声了哈，因为有点在下毛毛雨啦。所以我刚刚真的准备回家喝啊，因为隔壁的大哥介绍我们来这边钓啊我觉得还算不错啦，轻松啦。鱼体大小的话，我们是没有钓到很大只的啦，只能英雄那种怪物啦。但是基本上还有到大约快到1斤的鱼是蛮高兴的。这里的鱼体我是觉得还蛮漂亮的，说真的。这闽溪水你看遐有康有。它瓦水也捞起来这瓦水这不是湿水的，所以它有涨退潮的情况。隔壁的大哥介绍的啦，所以我也不好意思说什么。来这边的话，我们也是尝试了那些料试看看一下，好不好？那就这样子了喜欢的话一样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好，那谢谢各位收看了那期待下次影片再见，拜拜。拜拜。